这是我自制的金疮药，若是遇到一点小伤，可以一用。多谢。不必，我也只是想替自己省点力气。绝壁危险，可别死了，债还没还完呢。 前面就是药师谷了，你再坚持一会儿。师子燕，就在江湖之上，万里风光，谁不曾流浪？谁不是手执子，散的云歌天涯上天亮？就在江湖之上，少年。 死女人，薛子夜，再半死不活的回来，我可不救你。薛谷主可不是见死不救之人啊！你不是不想见我吗？你这女人，嘴上赶我走，实际上比谁都操心，准备的要比上司还多。你给我一天时间，我一定给你个交代。